你知道说，其实劳工局已经驳回了我们的案子。那可是我们对劳工局驳回的案子非常不满意。那不满意的点有几点。第一点是我们认为他们在行政程序，他们违反了行政程序法。他们给我们的否准案里面，他们只讲说，国立台湾大学的国科会计划兼任助理、临时工或是教学助理，尚难认定与台湾大学有雇佣关系，就这样就结束了。他们什么都没有讲理由，说为什么不尚难认定，为什么不能认定是有雇佣关系的。然后第二点是说，其实他就算不，就算说我们直接看单单就是比如说兼任助理、计划临时工或是教学助理，大家可以看这份文件，教学助理有明明白白的白纸黑字写着国立台湾大学约用教学契约约用教学助理契约书，上面还写着甲方国立台湾大学，乙方学生名字，这样的关系还不是约用，还不是跟台湾大学是聘用关系吗？是雇用关系吗？那第三点就是，劳工局也否准了国会计划兼任助理还有临时工。那问题是很奇怪，我们的国科会计划专任助理却被承认可以是劳工，而且受雇于台湾大学。其实专任助理、兼任助理、临时工之间的差别，只差别在于说，一个是全部工时，一个是部分工时。那他们都是在国科会同一套计划下的人事编制，为什么有些人受雇于台湾大学，有些人不是？这个我们要请劳工局或劳委会好好的帮我们讲清楚。校园里的这个劳工就是具体存在，劳委会怎么去看待？我了解，我了解。那他们今天主工会是要靠自己的力量去跟校方协商，那连这样一个工会权都不给他们？不会，不会。就是说劳委会已经没有去保护他们的权益，不会，不会。那他们主工会是要自己去进行协商？不是这样，不是这样。对，所以委员不是这样，我告诉你。只要是劳工受雇的劳工主工会，劳工会百分之百支持。只要是受雇的劳工百分之百支持他们主工会。现在问题点只有一个东西，如果你问我法律点的话，我只有一个东西，就说就像实习的实习生。要不要把它当做劳工啊？让他可以。所以这跟实习是两回事、哦。对，我们都提出契约雇佣契约做。他们是有具体的雇佣的契约存在。细节我不清楚，因为个案我不清楚。我只是说我的精神，我的精神，不会不会。对，还契约书写在这边。我们没有办法去处理，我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回答你个案的问题。我这不是个案，我只是告诉你一个基本的精神。你这不是个案啊，维纳，所有校园都存在这个问题啊。你先听我讲，先听我讲。我刚刚讲了一个基本的精神，只要是受雇的劳工，只要有雇佣的关系，在学校里面，主工会百分百支持，完全没有问题。这个精神我绝对会有。是啊，那我为什么跟你讲？请主委，那我为什么告诉你？我们连契约都提出来，雇佣契约的契约书都提出来了。实习生的问题是，他不是实习生啊，他就我只是觉得现在台北市政府劳工局他就是不承认教学助理和行政助理是劳工、嗯。那教学助理，我想这一份很清楚嘛，就是教学助理契约书，然后也有相关的规范，然后这里甲方乙方也都有写清楚。那我想这应该也是构成主委所说的受雇于学校嘛。受雇与否个案认定，那受雇有三个原则，是否是对完全百分百尊重我们书院委员会的决定 ？OK， 没有，我不是在这里要求主委去干扰书院委员会，我只是希望说，因为案子已经在书院委员会，那没关系，那我们还是很。我们还是很希望听到主委的声音嘛，对，因为我们很有可能被驳回嘛，那我们之后可能还要再重来嘛。我现在不晓得情况如何。对，所以我们还希望说，希望能够主委可以正视到我们这些要求。了解。就是我们有这些，我们有这些文件。写哦。然后台湾大学聘用。对对对对对。聘书，然后甲方乙方都写清清楚楚，白纸黑字，我们受雇台湾大学。这样好不好？来，我刚刚强调第一个精神是，是只要是受雇的劳工，主工会绝对百分百支持。那问题的症结点在于跟雇佣关系嘛，对不对？是是不是？是。如果今天是一个雇佣契约。不知道大家很清楚，对对对。那现在目前看起来，你们的是不是一个个案认定的问题？那我的态度很简单，就是说，因为这个案子目前已经在书院委员会，作为一个主委，我不能够在书院委员会在审理这个案子，所以主委我去干扰我们书院委员会的专业判断。我其实目前的难处在这个地方，我也让你们很清楚的理解。如果说工会要成立，通常雇主会反对，这是可以理解。好，那当然我们说这是一个违法行为。好，这个我们在新的劳动三法通过之后，我们这个叫做不当劳动行为。那么现在是看不出来到底雇主，好学校到底是不是要反对呢？不清楚。可是国家跳出来了，好，那么我认为这是一个所谓的国家性的不当劳动行为。其实那个国家它的这样子的一个对学校的一个工会或是这样子的一个团结权的一个干涉，好，那么或许需要做一个检讨。工会呢，是不是工会
是不是他的一个组织是一定要具有劳工的身份呢？这个其实各国不一定，这个也是属于国家工会的一个政策。那纵使就是说我国的工会政策需要说这个工会组织成立需要有一个劳工身份的话，那么这个劳工呢，他的这个定义呢，其实在每个法律也不一样。那在全世界各国里面呢，工会法上、集体劳动关系法上的所谓的劳工呢，这个概念是最大的，这个是最大的。因为这是什么？因为这是基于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工会组织内部的这样子的一个考量啊。那么呢，其实就是在各国的工会内部的一个组织上面，很多国家是不干涉的，甚至连工会法都没有啊。那么这个其实呢，工会呢内部章程需觉得说我要怎么样的会员，那其实这个就 OK 了啊。研究助理是不是受雇于台大？我手上这一份是国科会的补助产学合作的计划研究计划要点。那其实从这一份要点上面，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就是教授如果要申请计划，是透过台大跟国科会去申请这计划的。那补助契约也是存在于台大和国科会之间。这一点不止国科会的作业办法里面有规定，台大本身的建教合作计划处理要点里面也有规定。这里有一份台大官方网站上面所记载的计划人员聘雇系统的操作流程。这操作流程是干什么？这个操作流程就是教教授你要怎么去跟台大去申请去聘雇一个研究生。那所以其实从这计划系统上面的种种说明，我们可以看到很清楚的，研究生他就是受雇于台大。那我们也就是希望透过这样子的申请书可以证明说我们是受雇于台大。那我也不清楚也不了解为什么劳委会到现在都还可以说我们不是劳工，我们不是受雇于台大。我问一下，那个之前劳工局那边好像有针对雇佣关系的问题请劳委会做解释，那劳委会的解释是什么？就是在认定那个研究助理、教学助理他们，可能请用麦克风跟我们大家再说明。就是说台北市政府那一个部分哦，就是说要请，因为台北市政府它是那个登记的主管机关，所以那实质的认定是要台北市政府才能认定。不好意思，科长，所以你刚刚的意思是说，劳工局当初询问劳委会，就是怎样去解释像教学助理、研究助理他们的跟学校的雇佣关系的时候，劳委会这边 的回应就是，劳工局你自己去做事实认定，是这个意思吗？对对，原则上就是依照雇佣关系是不是存在的那个认定原则去认定。请你要把这件事情放在心里想清楚，我们会持后续。OK， 我理解了，完全理解。哦、我就刚刚讲基本的精神，我都讲得非常清楚，但是一个书面的个案，我不能去表示。那我们之后就期待组委就是可以继续关心我们研究助理、教学助理的情形。我想再问你一次，不只是台湾大学而已，也是整个台湾大学的情形。其实整个台湾是有高等教育的情形啊，对，已经正式高等教育的血汗工厂啊，所有研究生劳工啊。